又是琉璃光如來，願我得菩提時。若有無量無邊有情於我法中修行梵行，一切計令得不缺戒，具三罪戒。設有違犯還我名義，還得清淨不墮惡趣。若是琉璃光如來佛在靈山莫願求，靈山就在我心頭。若是琉璃光如來，人人有個靈山塔，好向靈山心內過。若是琉璃光如來，願我得菩提時。若諸有情其身下劣，諸根不具，醜陋還如朦朧問如浸雷背涼背涼癲狂種種病苦困，問我名義，一切皆得斷淨為慧，諸根斷具，無諸雜苦。若是琉璃光如來佛在靈山莫願求，靈山就在我心。